涉嫌在6年前谋杀巴西里约热内卢市议员佛朗哥以及司机戈麦斯的两名前警员，星期四在法庭认罪。除了分别被判59年和78年监禁，两人也需要向死者家属缴付巨额的赔偿金。死者家属对于这项判决感到满意，更表示正义或许会迟到，但从不缺席。 两名前警员莱萨和奎罗斯在法庭上承认双重谋杀罪，并指示受到了两名政客齐基内奥和布拉绍的教唆才会犯罪。被告也表示，这两名政客是因为土地冲突而动了杀机。里约热内卢第四法院法官露西亚宣判，莱萨和奎罗斯除了被判监禁，同时也需要向死者家属缴付12万2000美元，大约是53万8000令吉的赔偿金。 被誉为是巴西社会主义和自由党政治新星的佛朗哥，在2018年出席一场公开活动之后遭到枪杀。他生前曾经公开抨击巴西军队在接管里约之后，当地的谋杀率就急剧上升。调查人员怀疑，正是这番言论把佛朗哥推向了死亡。